OK， so 今天欢迎大家来到咖啡的一个小小的课程，这样来。为什么我们今天有这个课程呢 ？Of course， 这个是简单的一个咖啡 introduction。为什么会有一个 introduction？ 是因为你们都开始有给我们的 customer 喝 drop 过的咖啡了，是吗 ？OK， 你们自己的 customer 啦 ，test drive customer 啦，甚至 service customer。哎，阿甘，你阿甘，他有空吗？可以再来一下。So， 从讲一遍呢，我会掺杂一点华语为主，英文 secondary 啦，因为我的华语没有那么好。OK， 所、so, 以今天带来一个小小的咖啡课程，我带了几种不一样的咖啡给你们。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是 Volvo 的主要一个主题跟主要的一个算是 branding 的 marketing 这样啦，我们所谓的 figa。OK， 大家都有用过这个字，大家都有讲过这个字，大家都有 post 过这个字 ，share 过这个字，但是它真正的含义是在那里？它含义是在瑞典的一个文化，就是说 figa， figa 这个文化就是咖啡和蛋糕 ，OK， 咖啡和蛋糕一起，在某一段时间，全部同事坐下来一起享用，所以这个就是 figa 的整个文化从那边开始。而且你 figa 的时候，它其实是很深东西的。它定一个时间，整个公司，不管你是 Volvo 的主厂的那个 manufacturing plant 啊，还是 office 啊，还是什么都好，它都是大家那个时间停下来是喝咖啡、吃蛋糕，然后不可以聊公事。他不可以聊公事的，他绝对不可以聊公事。大家要聊一点家里发生什么事啊，孩子怎么样啊，有打算去那里旅游啊，他们是聊这样的生活性的话题咯。OK， so of course， 他的文化在那边是最深，他的印象是最深刻，然后带来了马来西亚，我们就有妈妈咯，我们就有妈妈 session 咯，是不是？我们就有去 data rate 咯，洋茶咯。它的意思会改一点点字，改一点点，但是含义还是在，都是给大家轻松下来聊一些比较 personal 的东西 ，share 一些比较 personal 的东西，从那边就打好一个好关系，跟同事们啊，这样工作大家都开开心心这样子咯。OK， 跟这个今天带来桌子上这些东西有什么关系呢？就是说我要给你们一个 introduction to coffee， 给你们一个出发点去了解为什么有人会这样销 coffee。 我不是要叫你们一起销 coffee， 但是我要你们了解到一个程度，你容易和 customer 交代， customer 有聊起的时候，你有一个共同的话题跟他们聊，你跟 customer 的这个 rapport， 我们英文叫 rapport， 会 build 得更深更好，然后他也觉得哇，这个虽然是做 sales， 但是他的 general knowledge 很深，对这东西有了解，厉害厉害，这个人不一样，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文化在啊，特别是在马来西亚，比如说我们讲到酒，每个人讲哇 Yamazaki， 当你讲你有喝过 Yamazaki， 每个人对你的看法有点不一样，这个就是我们一点点现实的社会。OK， so 我相信大家都有请过你们自己的 customer 一些 figa。特别是从 job deco 啦，我们有给 free， 然后这样的东西，然后我们每一天 job deco 的豆都会变的，每一个月它整个 batch 会变，跟谁拿，从哪一个地方拿，等等等等，全部都会变。所以我今天带来了五种豆，有一些是 espresso 的豆，有些是 filter 的豆，但是你们不需要了解到太深。End of the day， 我没有要你们去 job deco 泡 coffee，OK， 我要你们了解到一个 level 的。你们可以跟 customer 沟通，可以介绍，比方说你跟在德国那边拿一杯 coffee， 请你的 service customer 访谈啦，还是你们 test drive customer， 都可以，请了你会做一个简单的介绍，比方说sir ma'am， 这个是你今天的 coffee， 我们今天 coffee 是一个 Ethiopia， 它是完完全水洗的咖啡，这样就好了。Instead of 那这个你的 coffee， OK， thank you， 拜拜，没有意思吗？就是你把一个本来有故事讲的东西，你自己不会去发表，所以你就失去了那个小小的机会。OK， so 我们今年要做的东西，大家都是要尽力去想每一个步骤要怎样去 upgrade， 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步骤啦。这个是免费的，我带来全部东西，我带来全部 training， 教你们，你们只是要吸收消化，然后明天、后天、
后个礼拜、下个月开始利用这些东西，慢慢有什么问题可以再问。Anytime during 这一个 session， 你有什么问题，你可以直接停下来，然后我们会go through那个问题咯。有什么不明白？为什么这样子？为什么不是那样子？为什么你要做体力卡啦？这样多东西都可以问。OK， so 今天的 activity， 今天的活动就叫做一个 cupping， 华文就叫做杯测。OK， 这个的用意是在哪里？这个用意是 ，of course 我要你们了解咖啡咯。然后其中一个方式就是泡二十杯咖啡放在里面，你们全部喝，喝到你们全部晕咯。这个是其中一个方式。另外一个方式就是，这个是 barista 和咖啡行业专业的一个方式去调查每一样咖啡。这个在我们车界里面就叫做 postmortem inspection， or dyno test， or the test drive 啦 ，review 啦，这样的东西来的，它是咖啡界一个这样的东西。So， 首先，这个是 cupping，OK，、okay? cupping， 你有你的 cupping bowl。这些全部都是白色的，这个就叫 cupping bowl。OK， 在杯里面都是搅好的咖啡。我外面有写 Ethiopia， 还有这个很难读的就是 Mercuria Merga。所以有时候你看到它每一个咖啡 bag， 咖啡包装的前面都是它的那个咖啡豆。OK， 你们不一定要读到啊，你们也不一定要了解到啊。最重要的东西我写在这个纸前面跟后面，等下你也翻出来后面看。OK， 前面 Ethiopia 就是它的来源，它的 country of origin， 我们讲到 country of origin， 啊 ，professional 一点哦，是啊 ，this is from Ethiopia， it's the origin country， 哇，这样多啊，摩擦出来，它就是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哦，然后后面它都是会讲出它的 process， 它怎么处理，华文就叫做这个咖啡怎么处理。有时候人家会问啊，你的咖啡是怎么处理？有几个方式咯，水洗啦、日晒啦、什么 anaerobic 啦，等等这样的东西。那个是进到很深的 level 了，但是你会念这个东西已经是很加分了。比方说，我要介绍这个咖啡给我的 customer， 这个都是我们 job deco 的 standard procedure。人家来问哦，今天我可以喝咖啡吗？我们直接先讲哦，今天我们的 single origin bean 是 Ethiopia from Mercuria Merga 等等等等，然后它的 process 是水洗，简单的这样一个介绍。So 为什么有不一样？为什么有不一样？猜看，为什么不一样的来源会有不一样的重要性在那里？为什么要把全部地方？跟农场，跟什么水洗啊、日晒，为什么要放在这个包装上面？猜，点，不，味道，味道，品质，还有，它的风味草啊，还是 ，OK， 什么东西分量加进去 ？Weather，OK， 这个很好 ，Weather， 来，品种咖啡，讲一个，点就对了。你们懂的这些东西，你们只是没有去想它为什么会这样。你们懂的 ，OK？ 为什么车我们会管？从哪里来 ？CKD 啦 ，CBU 啦，这个是哪里 design？ 德国 design 还是美国出产的？是什么什么？为什么我们知道这样的东西？猜 ，Country of origin 啊！你 customer 说你哎，这辆车 CKD CBU， 中国人家都是 prefer CBU， 然后 Lexus， 比如说 NX 200T 跟你的 XC40。不一样 ，spec 不一样咯，出产地方不一样咯，设计不一样咯，是不是？整个 technology 也不一样咯，不一样的人设计给不一样的顾客群咯，是不是？那 agree？OK，、okay, 所以它的原理也是一样的，它原理是完完全全一样的东西，不一样的地方它有不一样的特征。我们为什么会对continental car这样的算是有一个热爱啦，跟一个 passion 在那边了？因为它有 design language，它的 material 不一样，他们 marketing 他们的车很好，他们 infotainment 不一样的设计，不一样的 level engine 不一样的好 compared to Japanese car。然后为什么会喜欢 Japanese car 呢？ reliable，设计什么还好，但是就是你买了你可以安心的驾一辈子啊，这样的东西哦。它
它也是有很多含义在里面，这样的东西。但是那个是很深的一个了解啦。就比方说，人家跟你讲伊索比亚这个豆，如果懂咖啡的人，大部分都会想到，哎，伊索比亚，这个豆应该会偏酸一点。如果人家跟你讲到 Brazil 巴西来自的豆，哎，它可能比较苦味一点啊，还是有一点焦糖这样的味道啊，它是比较我们这边大众化可以接受的咖啡品质咯。OK， 所以它的 origin 的用意放在包装上就是这样的意思，给大家知道这个豆是哪里来。OK， 所以coffee 的过程是我们 of course 有放农场在那边在包装上面，这因为是 specialty coffee。specialty coffee 的意思就是精品咖啡，在华文的话就是精品咖啡。精品咖啡的意思就是呢，他们出产那个豆的时候，那个咖啡果的时候 ，before 他拿那个豆子出来，他会去做一个 test， 做一个 test。就好像你们的 Volvo 的 NCAP test 它的 durability， test 它 accident 的时候什么怎样，这个其中一个 factor 啦，我大概拿来这样比较，它是要 test 它 quality 品种的 quality， 品种 quality 有超过80分，它才可以包装自己成为精品咖啡的一个category， 要超过80分以上。OK， 它的农场的 scoring 要80分以上，好像你的 NCAP 5 star 这样咯。你没有拍摄，你不用讲你是沃尔沃，沃尔沃自己的的那个 requirement 啦。OK， so 讲话够了，你们可以开始来轮流看这个较好的豆子，不用想太多了，看不了，看它的颜色，看它多少的那个皮，我们叫做银皮 silver skin for coffee， 它有一个这个皮这样的东西啊，那个是叫做银皮。银皮来了，对，所以大家来一下，然后嗅，你也可以近一点，这样嗅闻它的味道，看它的颜色多深多浅等等。这个挺酸的，是吗？不用想太多些，也不用讲出什么东西，你是嗅吧。OK， 我大概讲一下，这边有四支都是 Ethiopia 的咖啡，它的 roast level 不一样，它的烘焙的那个程度不一样，它的用意不一样，有些是拿来filter coffee， 像我每次在这边这样泡的，比较薄，比较清淡一点的，没有这样浓的，有一些是拿来做浓缩咖啡咯，我们的一般在咖啡喝到的 espresso， 浓缩咖啡就是 espresso， 苦的。不一定，咖啡 OK， 咖啡的原理呢，它不是苦的，咖啡不是苦的东西的。为什么它会苦？是因为你想看呐、你煮菜，这边都有煮菜吗？都有煮菜吗？至少有经过厨房了哦。加盐加醋的。加盐加醋啊，可以啊，这个不用讲。你有切过洋葱还是蒜头吗？然后切碎了，然后来炒，是啊，有吗？你切洋葱还是切蒜头，拿去炒，炒过头它是不是变黑色去？变黑色去是不是苦？其实那个一样的味，一样的原理咯。咖啡是水果来的，然后咖啡豆就是水果的种子，拿去处理，处理了之后拿去烘焙，烘焙了之后就放进这个袋子，这个袋子就送去各地方的咖啡馆，咖啡馆就拿去搅，搅了就放水，放水了你就喝。简单来说，最 basic 是这样子。就是你们现在找的锅用的不是，现在找的锅用的是这一支。OK， 所、okay, 以、so, 我们要开始做cupping， 我先 start 两个一起啦。你要走干点人性的。这支。他嘴巴还没一样。
OK， 几个规则哈，你们不可以用你们自己的汤匙 directly contact 到咖啡，卫生，大家注意一下这个 part。OK。嗯。为了 COVID， 然后这边我有放几个杯，里面是温水的。如果你的汤匙肮脏，你就是用这个汤匙舀。所以咖啡，等下你们 of course 喝到咖啡了，我不可能带这么多咖啡来，你们全部没有喝到的嘛。就是你们等下用这个汤匙、这个杯子舀咖啡，放进杯子，冲杯子喝。这个汤匙不可以动到杯子，然后每一次舀就蒸一下，然后在这边呢打打，好的。OK， 一个安全的前提要讲出来哈。OK， so 大家都有注意到吗？刚才我倒咖啡，就是有些咖啡还在浮着，有些咖啡已经沉淀。OK， 这是因为咖啡里面有气体，它有 CO2。为什么会有 CO2？ 因为烘焙的时候，它里面有一个 chemical reaction 之后，它里面会产生一个就是糖分，另外一个就是CO2， 就是你的二氧化碳，算是二氧化碳吗？应该是，就是有气体在里面，对。OK， 所以咖啡你留越久，它的气体液散出来，从那个咖啡的种子里面也散出来。OK， OK， 不要讲太深了，这样子就 OK 了。So， 你看到咖啡越新鲜，它气体越多；越不新鲜，气体越少。这样子是不新鲜了。这样子是 OK， 它还在浮着吗？嗯，有些是你倒完水，它全部直接已经沉淀了。那个已经很久了。那个已经是很久了，未必两个月啊，三个月啊等等。没有 fresh 啊。嗯。因为讲咖啡是越 fresh 喝越好。不一定，咖啡有一个。它有一个最佳的享用时刻，我妈的怀疑我不会了。OK， 为什么有这样的东西呢？因为你刚烘焙出来的时候，为什么会有水？为什么我们把水放在咖啡上面就有咖啡的味道？因为水呢会把咖啡的种子里面的东西洗出来。OK， 咖啡在这边。水你从上面倒下来，水会把里面的东西拉出来，它就这样简单。OK， 下面就是。So， 如果你咖啡里面有很多气体的话，水冲下去，你想这个气球啊，水冲下去是不是没有水能够进到气球？不能吗？因为它里面饱满了太多气嘛，它推着不要给水进。OK， 当你没有这么多气体的时候，那个咖啡很容易进，很容易出，就像海绵一样。海绵你倒水，下面一些只是错了吗？还是这样的原理在咯。OK， so 其中一个 volunteer， 我要你帮我做一样东西，就是我要你拿这个汤匙，鼻子可以近一点，不用紧张，是尽量不要讲话啦。OK， 鼻子近一点，然后你在上面推开， okay， 往前推而已，这样子。你推上去，然后你看它的上面，它那个壳就没有了。所以这个是我们叫做 coffee crust， coffee 的 crust。OK， 所以咖啡现在其实你这样闻它是没有味道的，因为它的味道、它的香气全部都是在这一层的咖啡粉底下。所以这个动作推了一边推一边嗅，就是你要嗅到那个咖啡的香气。你一推开你就嗅它。然后它那个香气就全部你就闻到了。OK， so 1 2 3 4 1 2 3 4， OK， 四个人都有机会。OK， 这个我搞定，然后其实那个另外一个来推开，我们叫做 break the crust， break the crust， 用意大利的汤匙，哇啦，那个你推开就好了。这个东西我放推了好小啊，推了打嘞好像缩开这样子。也不要太近了，这样缩进去不够平，这样缩进去吗？不够平，我要先把这个放在这边。漏山叫你 cross 的话，不是叫你漏山。我没漏山啊，我刚刚推啊。
我睇你頭邊好似你攞你嘅嘢出嚟，好似有啲生咁。你鼻冇咁近啊！我咪得索咗嚟，阿吉阿吉好啊！咁你有香喎，棒啊棒啊！棒啊！我祝你幸福。我呢個男子坐上來的時候，我想睇個 Mexico 嘅喎，都好像有一個係 Mexico 嘅。Mexico 係呢個。No, my cupping skill is. 未啦。上面那一層是要給人家剝開的。沒有，我要給他凍到水。哎呀，隨便啦。嗯。想要放多久？23分钟，三分钟就可以推它。没有看到，好像过了三分钟，那个十分钟，不同的咖啡也有不同。你晓得，推过去啊。应该还在等啊，三分钟了。我等三分钟就推过去。这个没多出来了。嗯。我这后头这边我推过去，我推。哈哈哈哈哈！长渣脚的。哎，干净的。你看，那在放着长渣脚的。不是渣的，不是喝水的。这个比长渣的嘛，不用比喂，我搞这样子我比在心里面。我比在嗨。哦。你们其实话我来搞这个事了。哈哈哈哈哈。来搞这个。OK， 所以这个是可以喝了的。OK、oh.。你不要挖到底。每个人拿一个杯。他们倒不要拿到底啊，就是汤匙挖上面就好了，尽量不要影响到它下面。然后从这边，喝的时候呢，你可以尽量关着牙齿 ，OK， 关着牙齿然后喝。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你牙齿关起来的时候是这样子的嘛，你整个口关起来这样子。你口关起来这样子，你把那个风跟水吸进来的时候，它不是那个水分就打到你的牙齿咯，它打到你牙齿的时候，它就喷的时候呢，它的香气全部就出来，你就比较容易喝得到那个咖啡的醇味。OK， 这个也是一点点有研究，为什么你看到有些人喝红酒的时候会喝一点，然后干洗干净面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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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下。他这样的意思就是有时候拿来收口啊，这样东西，他就是要喝他那个味道，不是很好看的一样东西啦。但是他的用意那边弄，所以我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哈，所以一点点就够了，关着牙齿。喏，这样子。你吸，关着牙齿，吸，吸了，它的香气就会在你嘴巴停留久一点。嗯 ，OK， 所以啊，这两个是可以有的，等一下啊，我帮你切掉这个东西。我丢了，丢了。有被告啊？还有乱吃，被告比人家都他不比都比人家多点物件，知道吗？大家拿着自己的杯啊，不要弄乱啊！弄乱就是紧张了，喂！紧张了，喂！不是这个不用洗的，这个不用啊，因为你不要拿太多，你用洗是 OK。然后拿另外一个喽。等。OK， so Tony 跟 Esther， 你们做这个，推开一边推一边修。给他们。OK， 给你。Okay, okay. 等你稍微、我帮你拔一下呗、你的杯子不要再喝到有咖啡你怪我、我这好像凉茶一样说我好凉茶、我帮你打理因为我想推我打理不用了打理对要喝快点啊、到底的话就喝到咖啡渣了哦。不用拿太多的，一点多，一点。你把，不要多高。要拿到底。你们推开了没有？推开了哈。到这边。嗯。一。哈哈哈。对。
都太不错了。这里哎哎，来一个很老的词。嗯。特别有经验了喂。啊？特别有经验了。我撩鬼啊！你快变啦！你里面变成乜嘢？我变成乜嘢？我变成乜嘢？再夸心跳声，再夸心跳声。OK。OK， 还啊、有喝到的集中过来一下，要讲电话的去远一点那边讲。OK， so 喝咖啡的时候 ，of course， 你们刚开始这样子的方式喝咖啡会一点乱，你不知道你要喝的到底你要想什么，你要看什么。很简单的一个方式呢，我们不要想要太复杂。每个咖啡包装上面它一定会讲到它有什么 tasting note， 就它会有什么味道。有些就会讲百香果啦，黑巧克力啦，甚至有一些红酒啦，还有 brandy 啦，这样的东西他们都会放在包装上面的。这个是 marketing， 它是 marketing 来的。Of course 它是有存在，但是你觉得这一家咖啡店做的同一个咖啡，跟另外一间家做的咖啡会一样吗？不会一样的，水不一样。温度不一样，泡的人不一样，它的差别会很大。所以你们要怎样判断一个咖啡你喜不喜欢？很简单，你要分的就是三个味道：它多酸、它多甜、跟它多苦。酸甜苦 ，OK？ 你只要判断这三样东西，酸甜苦，一个一个分。一个一个分，不要同样时间哦。它酸中性，它的甜很高，它的苦，别，那个是比较 advanced 很习惯的，你可以这样做。但是你们一口，酸吗？还好。另外一口甜吗？诶，蛮甜的。第三口苦吗？诶，一点点苦味。所以你就是用这样的方式 systematically 的去喝每一杯咖啡，跟试每一个咖啡。你就看到，哎，这个咖啡比这个咖啡酸，但是这支咖啡比这支咖啡甜，等等，啊，所以我们今天不是要教你们去泡咖啡什么，就是教你们怎样品咖啡。品咖啡了，这一 set 的 skill， 这一 set 的技术跟这个 thinking， 跟这个酸甜苦啊，怎样去分出来啦？在你们喝酒的时候，在你们吃东西的时候。有时候特别是陪顾客喝酒啊吃东西啊听改啊，这个都是有一样的，它是一样的原理的。你要怎样去判断一个东西好不好，就是看它酸甜苦，如果是食物的话辣很咸，这样东西来判断。所以最后一个 breaking， 谁要来 break？ 赶紧 break 了。所以鼻子靠近一点，吸气的同时推开，推到底吧，推到后面，推到后面，你骑到江城，对 ，OK， 对，给个好的味道。不用记得，对。哦，这个好酸下哦，这个比较酸啲哦，这个苦啊，这个比较酸，这个苦底酸。那你们这边？这个比较酸，这个红白啊。不要拿太多，你太多的话，你吸头会梗到。吸不到，会梗到，不用紧。你冇睇汤心，你少少咁样实咗啦。我差不多拿张半汤匙啊。自己讲，酸甜苦，我可能你会吃到一点不一样的，有些会苦啊，有些会香啊等等。但是你要想的是，我要知道酸甜苦吧，不要知道太多，我要知道酸甜苦。不行不行，我们
没有准备的，我们是 professional 来的。我的杯。这个是我来给你们试探不一样的东西啊，这个是 Mexico。这个没有没关系，没关系，快平平的。你中意饮边个？我中意饮多多少少酸。超鲜的，真的是超鲜的，超鲜的，没超鲜。这边其中里面有一个味道是最不一样的，看到哪一个最觉得不一样特征？这个 ，OK， 对不对？讲先，特征啊？是讲什么特征呢？哦，还有呢？不一样的，这个还有，最你觉得全部这五个你喝到了吗？最奇怪一个，最跟其他的四个最不一样的。来一个喽，哥。对，四百小的。简单。这个是因为它不是埃塞俄比亚的咖啡。是咖啡，不是咖啡。它的答案就是写在它的名字那边是 special blue。这个酸性最低喽，酸性最低也是高，它苦味也是有一点点苦味，好味。纯鲜的，不是很贵的，很纯的。好味，哪里哪里？南皮，猫山王。对对，这个跟榴莲也是完全一样的东西来的。有些人讲泰国的榴莲最好吃、最香。好吃，好吃。那比那的榴莲也是有个排名，然后的榴莲也是有个排名。这些东西全部是一样的东西来的，一样的原理，一样一模一样的原理。去看不掉那手啊！对。你们还是有嘴那感觉，你知道吗？而且我们的牙的时候，它又在裂那些一点点的发布。对，它的原理在这边，就这样做，它味道出来。说一下，我们说一回事，就是技能零谈，老老鬼嘛。嗯。你们说想听哪个？也排名嘛。你啲谂嘅嘢真系，我真系劲酸。嗯，你冇肉夠噶啦，你成日都想買啲肉酸咯，你買啲肉好重嘅。給拿一點，啊，你咩飛？好，你吸嘅時候你關隻牙齒，關上上下下，關隻牙齒，好吸。OK， 走。我呢個吸我都唔錯喎。Steady， 那個 Steady。OK， 走，大家，哎，等下，等下，等下，都喝到有稍微。都不一样嘛，有啊，每一杯都有它一点点不一样的。OK， 现在我开卡来跟你们讲，这两个都一样的味，它是一样的都一样的农场，烘焙方式不一样，一个比较深，一个比较浅。这样比较深，嗯。OK。然后在你的面前这边呢，它有。我有放这个看，我把它倒转过来了。这个看倒转过来的时候呢，它会有写着 natural 啦，它有写着 wash。Basically， 我是选这两个不一样的东西出来的。OK，natural。OK，Thank you。So natural 跟 wash， 一个就是水洗 ，wash 的话就是水洗 ，natural 的话就是日晒。OK， 这个是它的 processing， 不需要知道太深，你会念你知道它是什么就 OK 了。它的处理方式来的 ，OK， 然后它1950到2000 m 啦，那个几千 m 是什么东西的？高度，对，它的海拔 altitude 咯，海拔多高？咖啡的
对，它咖啡的农场在哪里？对，啊，海拔来的哦。它的海拔咯。OK， 为什么要有海拔呢？你要想回去，咖啡是水果。我们还有什么水果是我们平时会喝到？除了果汁啊，你不要讲果汁啊，一个就是红酒 ，white wine。茶也是有一样的原理咯 ，chocolate 也是有一样的原理咯。就当你有关系到 agriculture， 当你有关系到 farming， 海拔这些东西全部很重要。地点为什么呢？因为 OK， 你有想过为什么我们喝的红酒，我们喜欢拿红酒来做 example， 因为每个人都有喝过红酒。以前没有喝过红酒吗？对，喝过了啊、哦。多尼喝啤吧。OK， 为什么我们拿红酒来做一个 example 呢？我们最OK， 我跟你讲一个红酒的时候，你想到的那个 brand 是什么 brand， 还是那个地方是什么地方？马洛。地方有什么 ？Australia 啊，什么什么什么，还有什么 France？ OK， 还有，这样再蹦一点，再蹦一点。什么 Finland 还是什么？那个是少见，常见的呢有 Australia， 普遍 South Africa 咯 ，America 咯 ，OK，America， 你有听过 California wine 吗？这个也是很常见的吗 ？California 的 Cabernet Sauvignon，OK，、okay? 为什么我拿这个来 example？ 因为你想象的 California 是怎样的？热带。很长的都是热带，因为按摩全部在那边 drop the top 啊，在那边开在海边啊，它的 season 是很多太阳，很热。So， 当你有很多太阳的时候，植物就会吸收这个阳光，拿来做成糖分，糖分就会进它的水果，水果就会甜，甜了它拿去做红酒的时候，它就甜，它味道就高。That's why 为什么 California 的 Cabernet Sauv Cabernet Sauvignon wine 是很高很甜的，它没有什么复杂的味道，它就是高厚甜果香。所以不一样的地方，不一样的农场，不一样的阳光有没有照到那个地方，它也是会带出不一样的结果。所以这些东西全部是 trace 到的，东西全部都是 trace 到的。跟你们车一样，哪一个 part 从哪里来 ？Battery 是从哪一个国家出产 ？Engine 是从哪一个国家出产 ？Transmission 是从哪一个国家出产？它的 characteristic 是什么？全部是一样的原理来的。OK， so， 当你有一点点那个 F&B 的喜欢的时候，你就开始研究，你觉得哎，全部都是有相关的 information 哦。所以它这边写着海拔对咖啡果有什么影响呢？就是它的咖啡种子会硬，然后高的时候它的 oxygen 它氧气少嘛，空气比较薄嘛，所以它的甜度 normally 会也是会有影响，它的阳光也是会影响，阳光少嘛，阳光不一定会少，要看它的农场是向哪里，向北啊，向东啊，还是向什么什么，你要看那个地方哦。OK。所以，我觉得今天我们就不要讲到夜深了。如果还要讲下去，是还有两三个小时啊。讲的话，到底那个还是很简单的两三个小时了。所以你那个海拔越高就越甜啊，还是不一定，它的氧气不一样，氧气不一样的时候，它的植物越苦吧，比较好。它甜度没有那么高，因为它需要不一样的 nutrient 去。给那个植物生存。酸性有什么影响 ？OK， 咖啡里面为什么我教你们判断酸、甜、苦？因为在咖啡的果里面呐、拿去烘焙之后啦，在这些包装的这个果的，其实你们可以拿一粒，每个人拿一粒，拿一粒，拿一粒。咬，来，当着吃泡泡那样子。哇，吃到什么味道？我不知道，泡泡的。它可以，但是你咬到最后，你的那个，口水有动到咖啡的时候，它是不是出另外一个？
酸的味道 ，OK， 因为咖啡里面那个种子里面主要是有三样东西，我们讲为什么会影响咖啡的味道呢？最主要是三样东西，一个是它有 acid 就是叫什么好 ，acid 那个 acid 啊，酸。酸性那个酸性那个东西，对啊，那个 acid 那个名词我不会啊，就是那个 acid， 然后它有 sugar， 为什么会有 sugar？ 是因为烘焙的过程，烧它，它有些东西氧化过就变 sugar， 就氧化，烤过后就会变甜哦，就像我们讲拿洋葱跟蒜，做来讲过，因为我想吃这样的东西 ，OK， 你的蒜你切到很油，拿去炒。炒得刚好是不是很香？蒜头油吗 ？OK， 我们放火锅，味道很香哦，你说有那个甜味哦。你炒过头的时候是苦 ，OK， 它苦就是焦哦。所以当你烘焙这一粒咖啡豆的时候呢，它里面有三样东西，一个就是酸性，一个就是糖，另外一个就是焦的东西，像烤焦的东西。多少这个是以你的那个烘焙咖啡的那个 roaster 去。判断什么是他要的 character， 他怎样去烘，这些都是算浅到中培，浅到中 light to medium roast。OK， 我们介绍的就是讲哦 ，this is Ethiopia。你不一定要讲那个农场，讲哦 ，this is Ethiopia， light to medium roast。然后，如果你是在咖啡店做工啊，我们这有时候你会叫到15块、20块的咖啡的吗？所以我们有 mandatory 的一个 service， 就是去里面写 present 那个咖啡啊 ，Sir， this is your coffee， this is Ethiopia， you can expect a little bit of orange in the cup， you can expect floral。你会讲它的几个 tasting 的话，是你们不需要做这样，那个是熟悉过后你要讲，你是可以讲。But 它有简单的这三样东西哦。So 它这三样东西，酸性是最容易拿出来的。OK。所以我们回去那个洗咖啡的那个味道出来，那咖啡豆洗用水洗出来。哦，这不是咖啡豆。酸性是最容易出，糖第二容易出。但是这个苦味第三都没有甜味。有啊，我有喝到甜味。你们不习惯喝到酸的咖啡，我只喝到酸味。哈，不习惯喝到酸的咖啡的时候，你会觉得。你的头脑会把那个酸盯住。哇，你心情不错。有呀，刚才见面啊。他的那个温度啊，可以快一点，那个温度快点就好。会影响什么？它会影响温度，会影响你的味觉。它不是影响咖啡的，它影响你的味觉。因为这个时候你就喝到它味道就不一样，冷的时候没有。对，为什么会这样呢？你想看冰淇淋，你是吃冷的还是等它融了？还是冷的，冰的吗？是不是？所以，但是你等它融了，你喝那个冰淇淋的汤，是不是甜到半死？一样的原理咯。最佳的时刻喝，所以它不影响咖啡的，不是原本的那个质量。嗯，它是影响你的舌头比较多。因为人的舌头有一个最佳的temperature， 你吃的时候你比较可以了解你在吃什么东西。你说甜的时候，你吃冰淇淋，好吃哦，哇，香哦，有这个那个。你等它融了，你喝下去，那个味道是我妈的甜死了。你原来里面有这样多糖的。我给你打个比方说 ，OK。我这路太高了，他们不会。喂，咱们完全再来到一起，不就我了？他怎么同意？咱们我这是来不紧张了。他不是五天打了，我说猛喝五天，跟跳到熊了不啊？嗯，正常啊，这个是咖啡心跳加速是正常。咖啡因吗？正常。每个人对咖啡因的哦，一做啊，论点派，那一做啊，这边我感觉心跳加速会增加嘛。你这你没有开啊？我超长，我基本不用吹了。啊？真的你会不能睡吗？会啊。啊？我每天喝超过两杯咖啡，我就不能睡了。你有这种的习惯啊？我不能喝超过两杯啊！你是不能睡，是心跳快不能睡，没有是不能睡，精神。不用紧啊，你有那么多东西做，可以。是可以，但是不要那个太高了，就可能是他们不睡。你会啊？你睡得你猫会叫叫会叫那么？吃的。哦，我要等下坐车啊，精神一下。那个
啊？这个它响，比较顺。历史的有它有响咯，对对对。我告诉你，它声嘛，声不会进来，也不会让它接近。没有，今天我刚接近，我味道变嘛，这个我来试一下。我怎么试我这个？这个要试。这个跟今天你所讲接近。这个有那么顺，有那么空，有那么痒，这个是。吹吹吹。你最后一个字来不能字。来了，这个。喂，阿妹，阿妈去阿公那下播，阿去来时阿公同我乜框啊？你是说我误掉？哎呀，不要听人来啊！我同妈讲话，我如果饮一杯落去，我一定喺半路买一个卖两支红酒翻。OK， 有什么问题吗？你还没有解释这两个，这两个。哦 ，OK， 其实刚我跟你讲，这两个咖啡是一样的豆啊，都是一样的豆。但是它的烘焙不一样，一个比较深，一个比较浅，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就是完全不一样的豆来的。一个它是 natural process 是日晒，日晒 ，OK。这个是用水洗，它就叫做水洗咯。这个是这边有写吗？这个也是 natural， 所以这两只是日晒，这两只是水洗，没有加料的。对，水洗的喝起来不是很顺。Compare 跟日晒的，所以写是不是比较酸？对，是啊，比较酸哦。然后你这个是它是 natural 的，它味道比较高吗？不是，比较原味。比较原味，你喝了比较舒服，原始的味道。那一个但是这个咖啡它都没有经过，好像有加东西去炒制。没有，这个是关系到发酵。当你日晒的时候呢，日晒的。来源是因为在非洲他们那边不够水，当他们不够水的时候呢，水洗就是你拿那个咖啡果用水去洗到它的果全部落到完， high pressure water 洗到它全部果肉落到完，皮全部洗到完，剩下那个咖啡的种子再拿去处理，这个叫做水洗。日晒就是你尽量弄掉它的皮，输入 mechanical 的方式去摩擦它，弄掉它的皮，然后不干净嘛，因为你不是用 high pressure water 洗它嘛，不是用 high pressure water 洗它的时候，它还是有点果肉包住那个种子，所以当它还有果肉包住种子的时候，它就拿去晒，晒给它果肉不接近，晒给它的果肉干掉，然后再处理，然后晒给果肉干掉的时候，它少少都会有一点发酵。有时候是三天，有时候是两个礼拜，有时候是一个月。所以它发酵越久，它的那个发酵味就越重哦。发酵越重的话，你就会喝到像我们tropical food， 我们热带的水果的味道，南瓜啦，甚至有时候一点点榴莲啊、芒果啊这样的味道。所以水洗你不会喝到这样的味道，因为它没有发酵。它是最纯粹的那个咖啡果的味道，被那个咖啡种子吸到的味道。这个咖啡啦，那些猫屎的咖啡跟这个什么不一样 ？Marketing 哎，那个我不觉得那个是真的咖啡。我不想喝过了，真的，我不想喝过。你讲到过怎样？没有味道哎。没有什么不一样的。他们是给那个动物吃了，扒出来真的是很像咖啡啊。他是这样讲啦，但是我觉得是假。是压力很多的。啊？肯定多买的吧。嗯。猫屎咖啡。嗯。多的。因为猫屎一些是专门动物来的。哦，养猫。是养猫。一个是一回猫不讲的，农技嘛。然后逼它大便出来。一扒晒出来，那一个比较正哦。那叫做猫屎咖啡咯，你放出来，不是放出来烧给它吃，不是啊？那个不是啊，没有，它是大便出来了，你拿去处理。它不是拿去种，它拿去处理。我只能当放出来了。那个嘴猫啊，放出来要夹。要只熬买只壳。我里面夹只。啊，你可以，我是酸咯，那味道就是，这个加一点苦，可以加酸的，也是蛮好的。所以这两个味道比较干净一点哦，这两个它味道比较复杂一点，但是它的口感会比较好。有没有种这个？它咖啡样的是它的海拔不一样，真的咖啡味道。它改，这个海拔不一样了。对，
海拔不一样，我看农场不一样。哦，你看这个是安娜索拉农场，这个是古吉瀑布。所以这些农场为什么他们要放下来？因为它是有点历史性的。这个是在澳大利亚。没有，这两个都是在非洲。非洲。这四个都是在非洲，它有历史性的东西的。因为以前被英国统治的时候呢，他们一直要咖啡嘛，在被西班牙跟英国统治这些地方的时候，他们一直要咖啡，然后他们就拿比较不择手段的方式去逼他们一直生产咖啡，对啊。就有关系到点 savory 一点 culture 那种。非洲是产最多咖啡的。现在我不知道它是不是，反正它以前是有这样的这样的怎么讲 abuse 啊。所以当它 abuse 的时候，很多这些农场、农业或咖啡的农业，他们都得不到他们应该得到的那一个生活水准。所以近几年就有这个我们叫做精品咖啡的出现。精品咖啡的出现呢，就是第一它的原因就是它要把这个 slavery 的历史把它处理好，所以为什么它每个包装上面都是要放着那个农场的名字，如果农夫的名字是要给他们有一个交代。第一，然后有交代的时候，你知道你的这个豆的一部分，你讲这个豆的钱啊，一部分他们有的赚的，他们有一个公道的利润啊，一个 value 在那边了，他才可以。Continue produce high quality bean at the same time， 他自己有的生存，他有这样的利益在那边。第二就是 transparent 哦，第三就是味道跟 quality 全部我们知道他是谁了嘛，我们 check 得到的嘛，所以他们的 quality 也要 maintain 这很好的 quality。它是一个 industry 的转变来的，不只是因为哦这些人喜欢喝精品咖啡、贵的咖啡，它有更深的。如果要再加的话，这两个啦，未来一个会比较个人要求啊，比较容易啊。这个，它味道没有这样奇怪了，味道没有这样奇怪就容易调你喜欢的味道。但是在外国他们喝咖啡也是这样子喝，没有加任何东西。什么？在外国他们喝咖啡？在瑞典。多尼亚，你记得你在学的时候有喝过咖啡吗？没有，有 right， 他们咖啡很少都是有 espresso 不啦，本来很多都是放那个大大个模器里面这样倒一点点给你的嘛，是。在学的他们的 figa 咖啡很多是 batch brew， 像我泡给你们这边这样的。哦。专门用那个模器。对，他们都是喝纯粹的黑咖啡，没有加糖的。然后他们都是喝 batch brew 比较多，因为他们，我们 coffee machine 呢。好是什么？因为他每一个 shop 快，但是当你有30个人进来 canteen 喝咖啡的时候呢，你想第一杯跟第30杯它差多久？那如果你是准备15分钟先准备也没有什么，你是倒出来半个小时，一个半个小时啊！如果一个人装在那边这样做，那就是另外一个，你每次另外一个搭配的那个，哈，就是全部你的豆搅好了丢进去放水等，跟这个一样哦，搅好了放水等，然后那个是filter掉，这个是你放上面，都不一样的地方，不一样的咖啡的 culture。So Figa 虽然是一个德国的文化。但是我们这边也是有我们这边也是有我们的 coffee culture 嘛，我们 coffee culture 不只是在咖啡，但是也有在 dairy 这些东西哦。所以我们农业是洋茶啊。我发现到不同 region country 的国家咖啡真不一样。不一样。你看我们东南亚的，日本跟 Korea 是很相似。他们的口味。比较浓了，对，比较淡的。他们的咖啡 OK， 我跟你们 share 点咖啡的这些东西啊。我们那边一杯咖啡用机器做了，是17到18 gram， 17到18 gram 的咖啡。在日本，他们是用14到16，比较少一点的，少很多。你看18到16，它已经一个很大的 percentage 了，那我们的冲的那个咖啡啊，他们用10了。
我们用15%-16%，差不多 50%。会很明显的有差别的，很明显。明显你一喝，你就说，哎，怎么这咖啡更贵？姜，姜高啊，我好高。姜也比不高。口味加口味不要淡了，反正有重口味。对，所以就不会喜欢咖啡。他们喜欢，但是他们不喜欢喝重的，他们要喝到干净的味道，他要喝到那一个。那个 tasting note 呢，我们这边写的 lavender 啊，什么还要介绍这样的东西。你以为没加？太搞的时候你喝不到这样的东西，因为它味道全部太浓厚了，太浓了。就是苦啊，在这里是苦。苦啊，甜啊，什么这样东西就是喝不醋。他们要喝的醋的话，就是少少多多水，或者像喝茶一样。我们这边 Southeast Asia、Indonesia， 我们这边泰国，我们喜欢喝的咖啡都是比较重口味。比较有那个搞的 feeling， 口感要好。我们这边的人是要喝到口感厚，不必搞，喝了才爽。不必搞，不必搞的。你看狗鼻哦，这个是我们带back我们的历史啦，我们历史啦，我们全部是喝到狗鼻哦来的吗？不然狗鼻冰的话嘛，是有放那个糖浆那些那个condensed milk。你朋友是一定搞了吗？这样，他有一个历史性在那边不能，全部东西都有历史性啊。So， 今天开始有很多同事也没有 join 到我们今天 session。So 不用紧，那个如果要的话，随时我们都还可以再做多一个 session 啊。大家应该是喝嗨了。喝了哦，会有一点懵的喽。哎呀。OK， so 虽然今天有很多同事 join 不到我们，但是我希望你们会跟他们 share 你们会的东西，学到的东西。哇，你要做During middle of the day， 我知道会比较难一点吧，所以能够 join 的就 join， 我觉得这样子是 OK 啦。So 今天开始，你们有交到什么 job record 的 coffee 的时候，我希望你们可以介绍给他什么一点点。不需要跟他讲到，跟他讲 entropy 啊。你不需要讲到奇里卡拉乌维博一点，你跟他讲，今天是我设计这个咖啡是我们这边过来的咖啡，它是一个 Ethiopia 咖啡，然后它味道会偏酸，果香一点点。还要跟他解释咖啡的来源啦。你叫基督跟你讲。基督啊，没有，可是不哦。我那上次讲，你跟他讲水洗的，这是水洗的咖啡。没有 ，OK， 你就很自然的嘛，这东西你设个咖啡过去。你解释，没有人会觉得奇怪的，没有人会觉得奇怪的。但是如果他在问深度 IP， 他在问深度 IP， 你就讲哦 ，GG 啊，我要去了解多一些。是哦。这个是最早的咖啡一刻。比奥吉早懂。来，你们讲看，你们想到他会问什么东西，我帮你先，我帮你打掉。他问跟隔壁奥有什么不同？跟隔壁奥什么不同？这个是纯粹的咖啡，隔壁奥是有。Butter sugar 炒过，就话它算是它是纯粹的咖啡，深度烘焙啊，Kopi O 它是有加糖跟加margarine or butter， 然后它是很深很深的烘焙。然后为什么 Kopi O 人家在喜欢喝苦很高嘛，但是你喝不到咖啡的味道。你看你们今天 test 到的有酸啊，有香啊，有酸啊，有粗，什么鬼都有嘛。所以这个就是它的不一样哦，纯粹咖啡。很 pure 的时候，又是很 high quality 的时候，它每一杯带给你的味道都不一样。Kopi O 死都是一样的，因为它炒到它的原本的咖啡的味道全部没有了。因为 Kopi O 的 grade 低 grade coffee， 因为马来西亚以前买不到 high grade coffee， 因为我们没有钱，所以我们买那些人家不要的咖啡豆来炒，但是炒得很难喝，所以我们加牛油加糖炒。就香甜高，不过你不用讲这种故事啊，你再讲一点纯粹咖啡，它味道会比较不一样一点。我们想要给你试看一点不一样的东西。如果你要 copy all 的话，还是可以没有问题。然后 ，we want you to have different experience. We want you to fit out with us. 不是讲要多，讲下去就对了。So 你们。Of course， 你们今天喝到一点咖啡，不可能每一杯咖啡会解释，
So, 你们要的话，我可以 organize 多一点咖啡给你们在 Job Depot。你们可以去喝 ，test， 每天 test 上不一样的味道，就有不一样的东西哦。Other than 每天 test 咖啡，你们不是喝不到什么不一样的东西的吗？然后 at the same time， 希望你们去拿 customer 的 coffee 过来的时候，还是叫进度拿的时候，你再去 do prepare 点东西跟你讲。最好是你早上你有喝到一点点我们那边的咖啡，你就会知道。也算每一天我来的时候，我就第一件事就去喝我们的咖啡，看今天的味道 OK 不 OK， 什么味道等等等等。有些时候咖啡会偏酸，但是你讲酸，人家觉得你咖啡不好，所以就讲果香。果香。咖啡一点薄的话，伊丢边的咖啡是比较薄的。其实我觉得，如果那些已经习惯喝我们 local 的那些 coffee oil 的哦，嗯，这些他们就。不能喝，对，但是你要开始教他们一点点哦，哈，你要教他们一点点哦，你可以两杯都泡，没有关系的，我们大家多少钱，我们那边都是有请 I roll 的 staff 的吗？你们那边有 game 的吗？就我每天可以去 request 一杯来喝，早最好是你 present 到最好。你每一个跟刚说的 presentation， 你拍一个 video 下来，我就给你。那中间我不是卖手机卖狗币。两个都卖啦，拜托，卡成狗币在那边了。狗币也可以卖啊，这样就可以啊。OK， so any other question？ 还是你一想到 customer 会给你什么奇怪的反应嘛？当你是喝这样的咖啡的时候，有什么奇怪的反应？你有遇过，还是你有听说过？你再跟我讲，我们那边什么鬼的一锅？如果他喝了，他喜欢更多，还要买？可以，可以去都买啊。去都买啊，我有买了啊。有。叫我这个品味到最好的。买车怎么买锅？不懂。可以，你买些什么锅币？什么锅币啊？你买那个是？买车什么锅币？可以，这种不能。如果他重点是你们要知道这个 customer 是谁啊，这个 customer 如果是喜欢喝茶的话，我们那边我们一包茶是1000多块啊。之前有泡给你们喝那个乌龙什么风什么单冲啊，那个一包1000多块啊，应该是1700-1800。我那个是新加坡进口的，就是我们的茶。之前我们 meeting 的时候有喝到的，啊那个啊，有你们有喝到的，哦、有喝到的，你们有喝到的、嗯。我们那边有这样的茶的，我不介意你们跟咖啡订一点送给他们，不介意 ，as long as 你们要有这个 sense， 哎，这个是很喜欢茶的 ，OK， 我们送他一包了。最重要是你们了解你们的顾客的 understanding 在哪里。他的立场在哪里？他喜欢咖啡，像那个 Robert， 我知道他喜欢咖啡的，我知道他喝 Black 的，所以那天我就 prepare Black 给他，我没有去想这些东西了，因为他有教过几次了的嘛，我知道他是他的车牌哦 ，OK。所以你们有对这种东西有一个 sense 去下手 ，That's why 我们一直坚持说我们 Western Circle Volvo Cars 服务是 service 最好的，为什么呢？因为你要有这样的 attention。你有这样的注意去 pick up on 小小 customer 的要求。以前我们的酒店，我在香港工作的时候，还有一个人在那个酒店，他是没有 office job， 他也没有 office hour 的，他什么时候要进就进，他什么时候要出就出。最重要是他在酒店的时候，他尽量跟每一个顾客讲话，了解你从哪里来的，哦，你做什么的，哦 ，photography 的 ，OK OK， 所以这些 information 他收集到完了，他放进 system。放进 system 之后，这个顾客如果有再回来的话，比如说我之前有收到一个顾客，他是做 photography， 他是 award winning 什么 Nikon photographer 啦，有拍给 Nat Geo 啦这样的东西的。所以他进房间的时候，我们 of course 给 upgrade room 哦，这个是最简单的哦。upgrade room 就是像我们的折扣这样子 ，accessory discount， 这个是很神的东西的吗？哪一个 dealership 不会给？但是我们在酒店的 hallway。那个走廊那边 ，bring 了他的房，在他房间外面的走廊 ，bring 了他的画，他的那个 photography 啊，他的摄影 ，bring 他得奖的那一个摄影放在走廊那边，作品，他的那个作品放在走廊那边，用他的作品在房间里面布置，然后
写一个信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recent award. We are proud to serve. 所以酒店它是去到这样 level 的 detail 去经营它跟 customer 的那个关系。So of course 我们也是要往那个方向走。如果一个人房间啊，一间房间一晚可以卖1000多块啊，你们的车几百千啊，你们做不到这样的东西，是对我说这个industry不够好。So 我们要往这个方向走，我们有这个 sense， 我们有这个 direction， 有这个 strategy， 我们也敢跟别人讲我们的 service 比一般的 95% 的好很多，这个是真的。但是还有 5% 可以再进步。就是进步在这些小小的东西，你可能看不到，可能顾客自己也 feel 不到，但你有去 pick up， 你给我们 marketing team 知道，我们就会去尽量从那边下手做给他最高分。所以很多这样的东西我们是可以下手的。customer 什么行业的，像我们最近我跟你们 share， 我们做 interview 是去到。开始要进入到 interview 我们 customer， 他的 background 啊，他做什么啦、啊，他怎样来啦、啊，他最成功的什么、啊，他觉得他最失败，我们要做很亲切这样的 sharing。现在听 Robert 跟我们现在也是很好，啰嗦了一点点，想要照一点点，蛮 OK 很好。他现在他今天很有那个 personal 的 touch， 你给别人家看，人家也不觉得在装逼，他很真实，他的那个。整个人很真心的话来跟你聊天，所以我们开始往这样的方向走。第一步已经完成了，就是你们这个；第二步是你们慢慢去摸索。真的 after sales 真的是很重要。这个要做顾客哦，要学哦。不用了嘛，你去那边你去看那边。你绝对不 order 搞 B A C 的嘛，你就写一点的电话。OK， 我刚开始的时候我是怎样？我是写电话。不然我那边以前我有写 order 的嘛，写到 order file 哦。Ethiopia 最重要的那个 point 写一个字写一个字，所以你不会紧张，你不会这样。Today I am serving you a Ethiopia from where？ 你写三个 keyword 好，两到三个 keyword。Wash 嘛，写 W wash。你不用讲 wash 嘛，那个是已经也是超越了，你是讲它味道大概是怎样。像这个你可以讲，它味道大概是有点像小这样子啊。不要讲小啦，讲好听一点的话啦。是啦，就。你可以讲好听，还有一点brown sugar， 很香的味道。brown sugar 的口味，还有一点点微酸，有一点长的香气。你三个我随便讲三个，你讲一个，人家 OK 的。最重要的是讲咖啡甜，就 OK 了。果香啦，那个糖焦糖的甜味啊，这个东西几个就 OK 了。它什么味道？我会写给这个东西，我会写给你们。最重要的那个最常见到的几个 key point 啊的味道啊，但是我不要你们去 introduce 些什么很深的水洗啊什么没有用的，你们自己不懂，你们跟他什么讲也没有意思。但是你想几个 key point， 你喝到这个味道，你跟他讲的还有这个味道。你不知不觉，你就会塞过到它。哎呦，我有这个味道，我就觉得我们的咖啡是很值得的咖啡。也是，不是有点色而已吗？也很好看。这些分别先全部在这里。反正什么？一九八九年是很有质量的。毛色，没保留。没保留。有的时候都要换咯，要换壳呢，要换黑豆咯，那么那样啊。找到嘅方法，你同唔同啊？你同我 score 嘅 ，customer 乜嘅，都唔同一樣啊。OK 嗎？有什麼問題嗎？要我準備什麼東西給你們嗎？我會寫一點點 basic 的資料啦。重要是我們今天做這個是 serve customer， 是要跟他講我們的咖啡跟 一點點給他。一點點就好了 ，basic 太過頭。因為你想到太複雜就頭痛啊。你講到 customer， 你講到太複雜，他在高度問你，你就不會打。我講得太深，他聽不明白也是沒意思啊。对对对。